哦，我们要解一段那个 Dex 的秘文啊。那我们已经知道它的秘药，它的精药的值。那我们基本上呢，可以透过一个支援 PKCS11 的软体啊，来做解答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打开这个软体，就是 Ericon 的。那我们开这个 browser。SW，拉大一点，点两点。那我们基本上我们利用在 Starling 的 token 来做，我们 login。好，那我们的第一件事情当然就是要先建立我们的物件。那我们的物件是，我们当然用这个第二个 secret key。那我们的精要形态当然很清楚，我们是 death。level 名称我们就叫 death 好了。那我们的精要值呢？我们直接把它 copy 过来就行了。OK。好，所以我们的 days 的精要啊，原则上就产生了啊。那当然可以看它的一些属性那我们。主要是要解密啊，所以我们点在这边，然后我们按 decrypt。请注意，我们的加密机制是所谓的 ECB 模式。那我们 input 当然就是我们的密文，把它贴在 input 的地方，然后按 init 取得精要，然后按 decrypt。所以我们的铭文就是 try this。